桃园市一栋老旧饭店正在进行拆除工程，没有想到外围的鹰架经不起阵阵强风，礼拜天晚上7点多，大面积崩落坍塌，工程鹰架几乎占据整条街道，附近居民也被眼前的画面吓了一大跳，惊呼根本像是灾难现场。所幸整起意外没有传出人员受伤。 马路上大片鹰架倒塌在地，交杂的碎石瓦砾，一旁还有蓝白帆布散落，现场一片狼藉。相关单位获报，赶紧派人前来处理。又是立三角锥，又是微封锁线，忙得不可开交。饭店工地鹰架突然倒塌，吓坏附近居民。 错是咧规个人，而且若有人淹死个啦，你西面路你就无效啦。2道马路通通被占据，人车全都过不了。这起意外就发生在礼拜天晚上7点多，桃园一家饭店。这个月以来，这家老饭店都在进行拆除工程，没想到15号却突然吹起强达8到10级的强阵风，当场将鹰架吹垮，满地都是石块碎片。工作人员花了2个小时，才终于将现场清干净。这一面墙会如果再被吹垮了。 就会直接影响到左边这一栋大楼的这个人员生命财产的安全，这是我里长最担心的一件事情。倒塌当时幸运没有人车经过，因此并无传出人员伤亡。礼拜一早上，饭店拆除工程也已经继续进行，只是就怕暑假台风连连，鹰架会不会再度倒塌，让附近居民实在很担心。林珠强桃园报道。